线的观光立线我们都希望呢能够呢带动人潮、带动商机。这个全新的星空小火车，不但呢有不一样的造型，能够让我们的这个丢丢港公园呢再活化，带动地方的繁荣进步。这次因为比较立体，而且是长期设置的，所以我们在每一节车厢加了很多不同的小动物。然后呢，在地面上我们也增加了一些经典的作品的角色，希望大家停留时间可以更久一点，也可以带给大家不同的感受。